全地形突击小能手，山猫全地形车在国际军售舞台惊艳所有人。由于我国地形地势复杂，很多地区有大量的高原、山地、丘陵等复杂地形，非常影响陆军的作战能力。陆军的王牌主战坦克虽然战力强大，但是其只能在广袤的平原地区完全展现其能力，在复杂地形区主战坦克就没有了用武之地。于是为了提高陆军在复杂地形的作战能力，我国专门研发了一种新的作战车辆，山猫全地形车。山猫全地形车可以在各种地形地势正常行驶，将地形地势所带来的对作战能力的影响降到最低。由我国自行研制的山猫全地形车体型小巧，全长仅4米，重量不到1.7吨，但是却可以装载高达1吨的各型军需品，还可以装备机枪、榴弹炮、火箭炮等火力强大的武器。在保证其良好的机动性能的情况下，可以有较好的火力支援能力。相比于其他国家研制的全地形车，山猫体型小，火力和载重却丝毫不弱，而且其地形适应能力远远超出其他国家的同类型车辆，基本上做到了可以适配全地形，是真正意义上的全地形车。山猫全地形车在2004年开始研制，经过多年的研发和改进，目前山猫家族已经非常壮大。根据统计，目前山猫共有30多个不同的型号，可以满足各种战术要求，是目前全世界唯一一款可以适配全地形的军用全地形车。在2016年珠海航展上，山猫及其各种改进型惊艳亮相，让很多客户都相中了购买。山猫这个地面突击小能手将在世界军备舞台上越来越闪亮。